我是来自于台湾的赖世宝，再次祝福全球的华人兔年平安、喜乐、健康，兔年行大运，兔年发大财，也期盼两岸关系在兔年能够峰回路转、春暖花开，更期待两岸的同胞在兔年能够恢复交流，来共同弘扬中华文化。我是赖世宝。祝大家新年恭喜，阖家平安。